但在根本相上来讲，你是不能够立相的。所以大觉智体最初现前时，你是根本不能立相。所以文殊跟普贤不是一般凡情能见的，凡夫能见的，因为它是根本大觉性体之中的本来面目，不是你在凡情上见的。在凡情上已经暧昧此面目了，你拿了凡情再就能够见，那就是二法。你不知道凡情当下的根本最初心那个光明就是文殊，所以那不是凡情中能见的。所以在了《华严经》中才有讲大众声闻欲见普贤却不能见，所以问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用种种方便告诉大众心中至诚称念普贤，于是大众称念普贤故，突然发现普贤菩萨就坐在释迦牟尼佛就在他旁边。这个不是讲天方夜谭，也不是跟你讲故事啊，这里就是表法。你念念之间你要看普贤看文殊看不到的，你到底哪里看到他的法身呢？你就在当下，而且是声闻，就声闻就是念念之间已经净持相的人，回头的人，那叫大声闻。念念在现前的感受之中，纷纷感受里面，因为声闻啊叫做大众僧，大众僧就是在每一个感受立一个德相，对吧？所以有几百罗汉，几百罗汉，那为什么他就是表，每一个作用之中都能够证真。最初是十八罗汉，十八罗汉就在十八界中说嘛。那哪个不是你的根本真性真明？所以就在一切法中，每一个在上面立真，那叫做僧。因为每一法中都清清楚楚，叫大众僧，所以才会像《楞严经》中讲，你随取一根，随取一尘，你都是你的下手处啊。所以每一个声闻人，每一个最初的尊者，都是在这个根尘中，他的方便下手啊。迦摄尊者在一根成就嘛，也有在眼根成就嘛，也有在色尘上成就的。那意思就告诉你，一切世间的万法、六根、六尘、十二处、十八界，哪个不是你当下成就的地方？哪个不是你纷纷得证的地方？纷纷得证就是声闻人，就是阿罗汉了。那你要知道，纷纷得证就表示什么？表示这个人已经知道供养大众僧，供养大众僧。要因为他供养大众僧，所以他所有的起心动念里面，他在任何角度上都不迷惑，他都不会迷惑。那叫供养种种罗汉，那叫真供罗汉。所以在这个声闻上面，你要在这个认真上面念念在观想，你根本自信之中的本来的智德的最初相，你那种至诚恳切中，你在心体之中才能够浮现那个德相啊。所以那个要做至诚恳切念普贤菩萨，所以那样见识是心中的灵明的，心中的那种体会，那样见就不是二法。我们凡夫回头想要这个字真性时，不要讲说普贤，想要讲的阿罗汉，虽然未证阿罗汉，但你念念之间已经观想什么是心中的正真相，你晚上做梦都有罗汉的庄严，或者你会感觉到有罗汉的那种形象，那个不是觉心之中另外得见，那个是在你赤诚恳切的心中的礼敬之中，在心水中的智慧的浮现，那个就没有过咎。所以在华严经中讲，这样见普贤是要这样见的，不是普贤菩萨一直赖得不出来，你们大家求我我才出来，没这么供高，是吧？他是就是在整部华严经都在心性中说的，他甚至教你怎么样求见普贤，你如何才能真见普贤。所以那个相中是告诉你，他不是一般的世间用世间之见所执着的形体的。所以大觉智身妙文殊师利也是妙吉祥，他是根本智，你不是用任何形象能见的。但是虽然不能用形象来见，可是它却是在一切形象当下，你要知道它的根本就是你的觉体的初心。所以一切法中一切起心动念，你都要明白，就是你根本觉体的本来的大智的初心觉照，最初照，最初的那个大照，所以才能够化文殊叫世难相嘛。世难叫入俗，他能够担当一切俗啊，入俗不是他是俗，是担当一切俗啊。现前就是在一切起心动念中啊，但你千万不能说他在家，这个是再回来跟大家再去体会一下，千万你不能马上认为他是在家，他只是能现象是俗，所以方便称大事，你千万不要以为他现象是在家，但他不是在家，其实就现那个人像，你不管剃不剃头染不染衣，都是人间那个形象而已啊，剃头染衣不过是在人间形象之中更立心中的志向而已啊。
你立了人间的志向，你不是已经离开人间了？所以是在这个志向之中方便分生熟啊，生熟而已，是生是熟，不是让你看到没有剃头的全部都叫在家，不是那个意思啊。那出家人他虽然立了这个剃头染衣以后立了要认真的这个清净相，但他念念之间在哪里参？在过去在家流转的所有一切起心动念上参嘛，参什么？参他的本来面目嘛。他要看什么？看的就是过去在家的流转相，他明白一切家法，这叫做出家。因为你明白一切家法时就是出家时了，所以你虽然出家回过头来还是让你在一切过去的流转中开始这样子下手的嘛。